哎，发现一头奶牛，我正愁没牛奶喝呢，对不住了，牛牛。我去，什么情况？怎么越灌越小？给你，史蒂夫，你要的不同染色剂，你要用来干什么呀，史蒂夫？当然是用来穿了。我的妈，这也行啊！小姑啊，你要干什么？你把铁针吞了？你干嘛？妈耶！